发现很多人怎么样，腰腿已经不行了啊，所以我设计一个禅凳。那么你们如果做禅凳的时候呢，是整个重心是怎么样，在整个脊椎的中轴线，好，作为一个支撑。你是坐而不是往前倾的跪哦，啊，这是一个重点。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怎么样呢？你的头部啊，头部你就想你的颈椎呢，去把你的整个的头部撑起来，对不对？这个时候呢，它要有一个稍微，你看这样子撑哈，当你的头部在上面的时候，对不对？当它这样子撑啊，这整个力量是很怎么样？到下面的时候呢，是很吃力的。所以呢，它颈椎其实稍微有点怎么样？它这样就是好有一个弯度，把它这样稍微的顶着挂着。这样子是很舒服的哦，所以你的颈椎呢稍微有点前虚，但是一定要收下巴哦，不要到后来变成这样子顶着啊，收下巴。好，接下来呢，你的腰椎呢，在你们的肚脐，你们摸摸看啊，你们的肚脐，针对你们肚脐背后的这个腰椎，哦，这个呢在中医讲叫命门哈，这一个部位呢要有点往前屈。好，所以不是这样塌腰哦。当你一塌腰的时候，当你是这样子的时候，那脊椎是直的，腰椎是直的啊，腰椎是直的就麻烦了。为什么？腰椎一直以后啊，你最下面的这一椎啊，全部身上的重量往下坠，所以你会感觉腰酸背痛。哦，所以呢，腰部稍微有点怎么样，前屈的幅度啊，这样做以后呢，很舒服，久坐身体不会酸痛哦。那当然有些要慢慢锻炼，好不好？啊，这是一个好。那么接下来呢？今天的重点主要是跟大家谈什么呢？那就是我用这个心经，我用心经的那个一部，我们那个心经你们熟吧？般若波罗蜜多心经才260个字哦。它其实已经将怎么样呢？将佛法智慧的心要呢都已经讲完了。所以呢，我以这部经的开头呢，我来跟大家做一个解释啊。那么呢，在开始在讲解之前呢。我先跟大家复习一下，就是呢，我们整个课程的主轴呢是这样子抓的没关系，我不用关，我看看。好，来看看它这个好像可以放很大好，这个是呢，我们在课程里面呢，跟大家提到的什么呢？佛法的基本的概念，那就是什么呢？我用4句话来讲好，怎么不见了？有谁来帮我照顾他一下应该可以吧好，我用4句话一个是因缘果报。比如说你们今天坐在这里，腰酸背痛是一个结果。那么这个腰酸背痛呢是怎么样？是有原因的那么呢，在佛法中呢，它用语它是怎样？因是讲主要的条件，缘是讲次要的条件。有主要的条件，有次要的条件。所以我们一般呢都是怎么样？简单讲都是讲因果。那么如果说呢，把条件以1个字来讲的话呢，就是因。如果用2个字来讲，我们讲因缘一切都是因缘一切都是因缘。那当呢讲因缘的时候呢，因会是强调主要的，那缘呢是强调次要的条件所以呢有主要的条件，有次要的条件，然后怎么样？结果就产生了。所以呢，今天你们坐在这边，如果感觉腰酸背痛，这是一个结果腰酸背痛是一个结果。那么呢，它背后是有原因的。那你只要把那些造成腰酸背痛的怎么样所有的主要条件跟次要条件全部都解除了以后呢，今天你的身体会很舒服。但是我刚刚已经跟你们讲腰酸背痛不是因为你坐在这边，知道吗？如果你是错误的认为因为坐在这边所以腰酸背痛，那结论就是怎么样？那不要来禅修就不会腰酸背痛，那这是错误的为什么？因为你们在家里也腰酸背痛只是在家里腰酸背痛的时候，你们怎么处理？动来动去，有没有？然后就站起来，然后一下坐下去，一下子站起来，一下坐下去。那这个不是解决什么呢？这个是逃避，这是逃避那个现象，而不是去解决那个问题所以因缘果报。那什么叫业感轮回呢？业
啊，业我们一般都讲业报，业报，业障，业障。啊，好，那业呢，我们可以用几个角度呢来了解它。业是一种造作，一种行为。所以呢，只要一个人在做什么啊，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天你们来这里参加禅修活动，你们来这里所做的行为就是造一种业。那造什么样子的这种行为，这种业是什么样的行为呢？哦，这个行为是好的行为，这是善的业，是不是？那是不是也会有不好的？哇，啊，比如说呢，人跟人之间相处，好，那么呢，这个碰到什么事情啊？我这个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呢，有一位学员，那么他在一个公司里面，啊，那这个好像是管工程的啊，那后来呢，他转到另外一个公司，那转到另外一个公司呢，他就感觉到呢，那个老板会要叫他什么？做工程的时候哈，会跟他讲说啊，反正现在的时机也不是很好啊，经费呢也不是很够，那不然就是说，那老板就是暗示啦、明示啦、哦指示啦，要不然怎么样？偷工减料，这样能不能？好，管工程啊，偷工减料。那呢，他就怎么样？他就受不了了，他不能适应了。他说我那这个公司这样，他不能待，他不习惯这样做事方式啊，他就把他辞职这样子。好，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啊，今天你如果呢，在一个公司行号里面，啊做事，无论是你主动的，还是配合去做一些不好的事情，这也是一种业。这也是一种业，大家懂不懂？那么，但是这个业是什么业？不好的，所以就叫做恶业啊，我们会这样讲。那感是什么呢？感召。啊，当呢你做了一个，比如说你偷工减料只做一次，就是一个恶嘛，对不对？但是后来呢，有时候呢这种东西，这种行为是会习惯的嘞，乃至于动不动就怎么样，好像没关系啦，随便做了啊，偷工减料什么等等的。慢慢呢，你所有的这些不好的行为呢，它就一直收集，一直收集，一直收集，它成为什么？成为一种成为一种力量。什么样的力量呢？这边讲轮回哈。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看过这个天象吧？啊，太阳是不是？那么呢，有几大行星啊，恒星、行星啊。那么呢，你看哈，地球。你看，我们现在虽然没有感觉到说地球在动，地球在转，对不对？但是根据好像这个怎样科学家的这个说明，其实地球应该是每秒钟吧，它的转速多少，你们知道吗？30公里，很快，我们都没感觉，你有没有感觉？你有没有感觉地球在动？没感觉，对不对？好，那你们想想看哈，整个行星在转的时候，它是不是绕着一个轨道？我看效果好，谢谢。因为太远看不到，没办法啊，没办法，好，没办法啊，好吧，算了，没有效果啊，它连在地上都没有，不可能，它这个应该是坏掉，大家看一看。你不要照着眼睛啊，那很可怕，你不要这样照啊。好，那么轮回是什么呢？就说我们所做的行为是有一种惯性的哦。啊，你们有没有感觉哈？你们会怎么样？习惯吃什么东西？碰到什么事情习惯怎么想？什么事情习惯怎么做？啊，那么尤其人是怎么样？越老啊，这种习惯的力量呢就越强。那么像轮子一样，我们人的行为呢就招感成有一种生命的状态。啊，所以业感轮回。好，那么接下来讲什么？名色相依啊。什么叫名色相依？名是什么哈？名是所有精神活动的一切种种的。啊，佛法中呢用个名。那名是什么？就是讲名嘛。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认识这个东西，可以吗？哦，对嘛，是不是？你看哈，名是什么东西哈？名是名言。名字、语文啊，你想想看哈，比如说我们现在在这边看到什么呢？哦，看到一个一根，还是说看到这个啊，我们看到这个，这是什么？反正你就是看到，是不是？这边有一个这个，然后呢那边有一个那个，可是讲这个那个好像没有办法表意，对不对？
面，那我们跟一个人讲说，哎，某某同学，你到那个讲堂去把那个拿来，哪个？就是那个啊，就是除了这个之外的那个啊。所以那个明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呢，我们的心啊，在面对所有的外境产生认识的时候，我们给我们所认识的那些对象呢，给他一个符号，给他一个声音来标示它。这样子的标示有什么作用？有什么作用？就是我们大家离开了这个现场以后呢，可以怎么样？可以不在那个事情在的时候，我们还可以去谈论它，可以去思维它，对不对？所以呢，明，那明是什么？所有名言的产生都是什么？心念的作用。好，如果你的心没有办法认识，没有办法，比如说这边有花，对不对？这边有花，那当我讲花的时候呢，你们的心就会怎么样？就会想花。但是当我讲花的时候，你们心里想的是哪种花？各种哦。所以你们感觉我们的心啊是可以怎么样？可以面对所有的境界，给它一个标志，给它一个符号，这是我们心理的怎么样活动的一个这个怎么样特性之一啊。那色是什么？在佛法中，色呢是物质，所有的物质啊。那什么叫做相依？他们是互相依靠、互相支持的。但是呢，我在讲名色相依的时候呢，我们先从我们自己开始讲起。我们一个人，我们有种种的心理活动，对不对？比如说你们今天坐在这边，乃至于等一下要吃饭的时候，每个人在那边表象上都坐在餐厅，都在吃饭，可是每个人心里想的不一样哦。有没有感觉？好，那么呢，你从这里呢就可以发现什么呢？原来一个人他有表象的物质在佛法中的物质呢用色色法，名是什么？精神的活动。那么呢，从我们个人来看，所有的精神活动跟所有的物质呢，它们两个是互相依持的，是互相支持的。好，接下来呢，那其实这是从一个大的原则然后呢讲到这个原则在时空中所产生的现象。接下来再回溯到我们个人本身，然后呢回溯到什么呢？心为主导。什么叫心为主导？我们人可以透过我们的意念呢来指挥自己想要想什么，可以用意念指挥自己怎么样去做什么。但是呢，我讲心为主导的时候，它是一个什么呢？强调在精神与物质中呢，精神的力量是怎么样它是占优势的，它的能力是更强的。好，那么接下来呢，这个呢是在整个4个单元的主题其实应该等一下把它设定为通通都不要的修明因为我们在上课。好，那么接下来我要讲什么呢？我们来引这个心经引心经给大家看心经呢，它就是这一段话，对不对？我们就看这段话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我们就用这段话就好了来整个开展我们整个禅修的内容、课程，还有它的这个怎么样进度。观自在菩萨我们一般呢又知道它又是什么呢？就是观世音菩萨那么经文的表象上是说观自在菩萨，当他怎么样呢？进入一种乃至于呢这个透过一种怎么样很深刻的智慧的时候，乃至于呢说呢，他得到一种很深刻的智慧的时候，般若是智慧嘛，波罗蜜是怎么样？成就圆满道彼，我们一般都讲道彼岸，就是呢他的智慧已经圆满了，已经成就了的那个时候呢，照见五蕴皆空五蕴就好像看见一样，它不是想五蕴不是用想的接下来怎么样？皆空。